烧几颗板栗吃。这个是早上挖的紫薯。自己种的紫薯啊，就是好吃。来，我搞一个，也不吃啊，又甜又面。把栗也熟了，这个烧板栗啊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只剩两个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欧妹。中午下了一场雨，这个是家里最后两包螺蛳粉了，今天就把它弄来吃了。现在先去把粉煮一下。粉已经煮好了，把剩下的配料包倒进来。粉已经煮好了，再来煎个鹅蛋。看，这鹅蛋这么大一个。还挺硬的。螺蛳粉就做好了，先来搅拌一下。开吃了，这螺蛳粉真的不是一个香字能形容的，太好吃了。鹅蛋，鹅蛋也是煮了汤汁，非常好吃。小白菜，真的是非常喜欢吃这个酸笋。
哇，太过瘾了。